在这儿呢。他还挺会声东击西，起飞的时候明明是朝树上飞的。绕了这么一大圈，原来是为了和小伙伴说悄悄话。什么呀？他们明显是朝着你的方向，肯定是在向小伙伴传授技巧，只要旁边的姐姐帮忙说情，哥哥就会多给点。看看，你投降的明明比我还快。我要去告诉小羽毛，姐姐喜欢上其他小鸟了。我明明是实话实说，他们都能为我坐着。哎，我也是，毕竟他是我们在家招待过的小客人嘛。系统本身没有出问题，是出风管道口被鸟窝堵上了。那从阳台这儿还能看到。还真是，一共五颗鸟蛋。应该是去找吃的了，会把窝造到这种地方，这鸟估计是怕冷。它得多找些东西吃才能顺利过冬。怎么样，要给你们把鸟窝取走吗？是啊，不然不光暖风系统不能用，时间长了管道也会出毛病。要不这样，我们先去咨询一下专家，看看能不能在边上给他造个屋子。如果可行的话，再麻烦您帮忙移一下鸟窝。而且很显然，他接受并且很喜欢这个新家。不过这样一来，他就正式成为我们家的客人了，总叫他小鸟显得有点生分。要不给他取个名字？看这儿落了几片他的羽毛，我想到了个无论如何都不会翻车的名字，就叫小羽毛，怎么样？他每天都会回到巢里，我们总有机会见到他的。怎么了？这种鸟，如果我没认错的话，这鸟应该是叫红喙斑雀，之前我在德菲尔斯庄园附近见过。不，记得我哥说过，这种小鸟不能在未明室生活。这是红喙斑雀，小何是不是很喜欢它？
它一直在我身边飞来飞去，很有活力。难怪你总在看它，不过我们不能养它，因为这是不属于未明氏的小鸟。不属于未明氏？他们不是从未明氏飞来这里的吗？当然，小鸟不像我们，可以借助工具前往任何地方，也可以在任何环境下找到生存的方式。他们如果贸然离开适合自己居住的地方，是会造成很多不好的后果的。所以他们也不可以飞去未明氏吗？嗯，未明氏的冬天对他们来说太冷了，而且啊，未明氏的花草树木也未必能适应他们，说不定陆公馆的树和你的头发都会被薅秃哦。看来他们又得挪个窝了。园长本来要亲自感谢两位的，不过他最近忙着去生态管理部走动，所以由我来带你们参观。从这边到度假住宿区之间的都是鸟类生态互动区，你们有兴趣的话可以在附近多走走。前面的收获机好像有卖鸟食，这边是开放投喂的吗？是的，这一带是湿地公园特意划分的鸟类互动区，避开了候鸟迁徙的路径。在这片区域内活动的鸟类都是本地品种，喂食不会对它们的健康和生态环境造成影响，它们也经常接受游客投喂。他们都很亲人，除了等他自己飞来，也可以用那些缠着藤蔓的树枝来吸引他们。一般不建议离得太近，不过如果小鸟主动靠近的话是没问题的。对了，那窝红喙斑鹊在哪里？他们需要和未明氏的鸟群隔离开，所以暂时被单独养在暖房。那里的温度湿度也都和他们原本的栖息地更加接近。能啊，不过得过些天了，我们的工作人员正在给他们进行身体检查。好，我们这几天都住在度假区，方便的时候可以随时叫我们。没问题，不会让两位等待太久，毕竟他们不会一直留在未明氏，之后我们会找个合适的时间送他们回栖息地。听说你们和生态管理部在协查它出现在未明氏的原因，目前有眉目吗？暂时没有追溯到源头。这种鸟没有攻击性，不熟悉的人不会意识到它对未明氏的生态有威胁。幸好陆先生认出了它，换成别人说不定又会上演好心办坏事的情况。我能认出它也只是巧合，要不是凑巧见过，可能也当它是一般的鸟类。巧了，我们也是这么想的，所以在公园里开设了鸟类博物馆，希望能达到一定科普效果。不过反响好像不如预期。单靠公园里的博物馆传播范围到底有限，要不要试试做成线上科普读物？线上科普读物？谢谢陆先生的建议，这样就算没来过生态公园，大家也能在网上看到那些内容。回头我和园长讨论一下具体的实施方案，看能不能做个公益科普公众号。不过做公众号的话，应该比博物馆需要更多鸟类照片吧？照片丰富一点确实更吸引人。怎么，这方面有什么难处吗？实不相瞒，光是之前博物馆里那点照片就让我们忙活了好久。鸟类本来就好动，我们员工也不太懂色彩和构图，
抓拍了好些天，也就选出那几张满意的。这下还得拍更多，哎，真是个大工程。真的可以吗？会不会太麻烦你们了？不麻烦，反正我们也要在这住上好几天，正好体验一下园区那些投喂小鸟进行互动的活动，顺便拍几张照也不费事。早听说陆先生在艺术方面极有天赋，有您帮忙肯定能给公众号添彩。过奖，不过我们也不是专业摄影师，只能凭感觉拍一些，有能用的你们就用，回去之后我们再想办法介绍几个懂鸟类摄影的人来。好的，如果有什么需要可以随时联系我。太棒了，每张照片都很漂亮，到时候放到公众号上一定能吸引很多人来看。还是得益于生态公园环境优美，小鸟的状态也都很自在，看得出他们和游客相处得很愉快。哦，对了，那些红喙斑雀的身体检查已经完成，经专业评估他们都很健康。是的，再观察几天没什么问题的话他们就能回家了。我和那边的工作人员确认过了，两位今天可以进入暖房和他们告个别。好啊，正好今天没有别的安排。嗯，这种灌木花丛我在庄园外的山坡上见过，看来生态公园对这件事真的很上心。是，说不定他听说你喜欢其他小鸟了，正吃醋呢。
他看起来比之前精神不少。之前在庄园那儿看到的红喙斑雀也是这么活泼，果然在合适的环境里它们才会展现天性。嗯，我就是喜欢它们身上这股自由的气息。那时候我还小，不太有机会出远门，在外面看到这些小鸟还以为它们也是从未名市飞去的。是啊，向往着外面的世界，就靠着自己的翅膀飞出来。那时候我觉得他们特别酷。后来听我哥介绍，我才知道他们本来就生长在那儿。不，我还是觉得他们很厉害。就算不能离开自己的栖息地，也依然活得自由又潇洒。相比于能够毫无顾忌地去任何地方做任何事情，像这样知道自己应该在哪儿，又能够在一方天地里过得自如，这样的他们好像更酷了。是湿地公园那边寄来的画本样刊。这几个小家伙好像又长大不少，快和他们妈妈差不多大了。没错，之前公众号准备上线的时候，园方联系我确认那些照片的使用权。他们担心只在网络平台展示，大家看过就忘了，想着要不要出成纸质书籍。我就提了做成画本的建议，这样也更容易引起孩子们的兴趣。那是，这画本承载了守护生态的重任，画廊合作的画家听了都很乐意参与。这次公益合作也能提升他们的影响力，这种双赢的机会我怎么会缺席呢？不过这感谢信怎么这么长？我看看后面还写了什么。先前追查到非法饲养者时，也很感谢律师小姐提供的法律援助。难怪这么长，原来要感谢的事情不止一件。嗯哼，你听说我的画廊参与了画本绘制，不是也没怎么意外？来，看看我们各自出力，一起获得的成果。怎么对着这一页看了这么久？你果然偏心小羽毛。
然躲不过大律师的眼睛。不过深藏宫与明的可不只有我。挂念着鸟儿们期望他们安然与自由的人也不只是我。那些被惦念的小鸟会更有底气，可以无所顾忌地冲向天空，不用害怕迷失，永远能够轻松地回到最适宜最自在的天空。